接下来我们介绍和比性质。三角形 ABC 当中，同样的条件 DE 平行 BC， 那么我们会得到不同的比例式，也就是 AD 比上整个 AB 会等于 AE 比上整个 AC。 我们来看怎么证。根据前一题的结论，当 DE 平行 BC 的时候，我们会得到 AD 比上 DB 会等于 AE 比上 EC， 我们可以把它写成分式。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分式取导数，也就得了 AD 分之 DB 会等于 AE 分之 EC。接下来我们把上式呢左右各加一，那么就会得到了 AD 分之 DB 加 AD 会等于 AE 分之 EC 加 AE。 那么最后呢，我们再把步骤三的式子再取导数，就会得了 DB 加 AD 分之 AD会等于 EC 加 AE 分之 AE。 我们由图之 DB 加 AD 刚好是整个 AB， EC 加 AE 刚好是整个 AC， 所以这个式子就可以写成 AD 比 AB 会等于 AE 比 AC。